大家好，我是薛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秋冬时节交替，燥邪耗阴伤精，体内的邪火上升，很多人会出现上火焦躁的现象。每天早上起来，嗓子鼻腔就跟塞了一团棉花一样，又干又堵，嘴唇还开裂。还出现咳嗽的情况，咳嗽的声音比较清脆频繁，像干脆短促的金属音。中医认为肺为华盖，作为我们人体接触外界的防线，对其他脏腑有覆盖保护的作用，但燥邪容易伤肺，表现为气短乏力、胸闷痰黏、口臭，还有口黏、鼻塞、喷嚏、咽喉干燥、干咳的症状。我闺蜜这段时间就一直咳嗽，晚上咳得非常难受，根本没法睡。结果突然有一天嘎嘣的一声，把肋骨都咳断了。长期如此，不仅是伤肺，还会伤到脾胃，使得肾气受损。尤其是我们女人，肺主皮毛，肺不好还会带来皮肤粗糙和起皮，还会出现色斑和皱纹。今天就用银耳搭配这几物，可以润肺止咳化痰，一起看看跟着视频吧。首先准备一朵银耳，泡发好，去掉根部。银耳又叫做雪耳、白木耳，属于真菌类，有平民燕窝的说法。吃银耳的好处有很多。第一，不干解毒。银耳中含有的氨基酸，其中的酸性异多糖能够提高人体免疫力，有扶正固本的作用，对于老年慢性支气管炎、肺心病有一定缓解功效，并且它能够促进细胞中的蛋白质与核酸的合成，提高肝脏的解毒能力，从而起到保护肝脏的作用。第二，健脑。含磷是合成卵离子和脑离子的重要成分，可增强记忆，延缓脑部功能衰退，抑制血小板凝集，防止脑血栓形成。含钙，钙是脑代谢不可缺少的重要物质。第三，提升免疫力。银耳含有丰富的锌，大量的锌可以预防癌症和对癌有医疗作用。银耳中含有丰富的酸性异多糖，它不仅可以保护肝脏，还能增强人体免疫力，对人体健康起到很好的作用。第四，清热健胃。许多人喜欢用银耳煮汤，因为大家都知道银耳是可以清热健胃，是一种很好的滋补药，能够有效的达到滋润的效果，具有健脾胃、活血健胃的特点，所以对于患者来说，这本来就是一种比较好的选择。第五，美容养颜。在银耳当中含有一种特殊的物质，有着非常好的滋养皮肤的效果。经常食用银耳可以让皮肤变得更加饱满，更加细腻有弹性。银耳洗干净放一旁，接着准备一个雪梨。雪梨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润肺止咳。雪梨是一种润肺止咳的水果，含有丰富的水分、鞣酸、维生素和果胶等营养物质，这些成分有助于清新润肺，对于因肺热引起的咳嗽、痰多的不适症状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第二，帮助消化。雪梨中含有丰富的植物纤维和膳食纤维等营养成分，能够有效促进肠胃蠕动，帮助消化道中的消化液分泌，促进排便，有助于缓解便秘的问题，对于消化不良、食欲不振的症状有一定的改善作用。因此，在日常生活中适量的食用梨子，有助于促进消化、增加食欲的作用。第三，促进心脑血管健康。雪梨含有丰富的 B 族维生素和钾元素，这些营养成分对于维持体内的电解质平衡非常重要，能够帮助降低血压，减少心脑血管疾病的风险。因此，在日常生活中适量食用梨子，有助于促进心脑血管健康，对于一些高血压的问题是有一定的保健功效。第四，美容养颜。雪梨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E 等营养成分，这些物质具有很好的抗氧化作用，有助于减少身体内的自由基，防止皮肤老化，
同时，雪梨中含有大量的水分和果酸等营养成分，有助于促进皮肤的新陈代谢，肌肤更加光滑细腻，具有弹性。雪梨把它切成块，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莲藕。莲藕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健脾止泻。莲藕本身含有一种比较独特的清香，并且也含有人体需要的收敛性质的柔顺物质。这些物质可以帮助我们增加食欲和促进消化，还能防止腹泻。生活中一旦我们出现食欲不振、消化不良，多吃莲藕有助于缓解和治疗的症状。第二，清热凉血。莲藕本身就是生长在水中，这一点相信大家应该知道。所以说，莲藕是一种性质寒凉的食物，具有清热凉血的功效。如果我们因为热病引起口渴，可以多吃莲藕，这样有助于清除体内的热毒和治疗热病。第三，补血生血。我们的身体如果有失血的状况，这时候大家可以多吃莲藕。莲藕不仅富含蛋白质、淀粉、维生素，它本身也含有丰富的铁质、铜质和钾质等矿物质，特别是对于缺铁性贫血的女性朋友来说，经常吃莲藕可以为人体补充铁质和促进红细胞生成。第四，善于止血。莲藕性寒，而且含有维生素 K 和鞣酸等止血成分，不仅能散除淤血，还能有效止血。因热病引起的鼻血或咳血的症状，都应该多吃一些莲藕，对于疾病的治疗和康复大有裨益。第五，滋补美容。莲藕富含蛋白质、维生素、铁、铜、钾等营养物质，而且性寒凉。爱上火的女性朋友也可以经常吃莲藕，不仅可以为人体补充铁质，具有优良的滋补功效，还能有效抑制上火引起的痘痘，具有美容养颜的功能。第六，排毒瘦身。莲藕含有膳食纤维和粘液蛋白，不仅可以促进肠道蠕动，从而帮助体内毒素通过粪便排出，还能抑制人体吸收胆固醇和甘油三酯等物质，所以女性朋友经常吃莲藕是有排毒瘦身的功效。莲藕切碎放一旁，接下来备一个炖盅，把这3种食材全部放入炖盅里面，加入500毫升左右纯净水，按甜饼的键煮2个小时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煮好之后，把它打开盖子，盛入碗里，再加入适量的蜂蜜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